这种分岔口，还要不要跟对方继续在一起，包括说是我是选择对方，还是说选择一个别的什么人，或者说是选择一个别的什么人生路径。那巨蟹可能会反复斟酌，权衡利弊，方方面面的因素都会去考虑。那暂时我们的巨蟹他可能是没有办法去下定一个决心，包括也在看对方的这个态度。那对于巨蟹而言，星币皇后的逆位会觉得自己的这种付出其实都打了水漂，其实又觉得对方给不了自己什么，什么都就不老好啊，就是也图不到什么，所以巨蟹可能暂且会有种想要及时止损，或者说是减少对对方的这种投入和付出。包括我们的巨蟹觉得这份感情也很难图到一个什么结果啊，就是我对别人可能没有那么投入过，在我过去的这种感情当中，我可能没有那么孤注一掷过，但是对你的话呢，我的确是有下了赌注的。可是我觉得啊，你眼看着可能会让我输，或者说是这个关系，它不是说对方故意让我们的巨蟹输，而是处到后面，巨蟹会发现这个感情啊，它可能面临着一种僵局，看不到希望。那对方看到我们的巨蟹有所变化之后，对方可能反而会表现得比较冷静啊、冷处理啊，或者表现得更加不在乎啊、更加不在意，很云淡风轻的一个样子。所以可能是对方本身性格也有这部分关系，可能会比我们的巨蟹更加沉得住气一点。而且因为对方他其实是非常了解我们的巨蟹的啊，巨蟹的好，巨蟹的弊端啊，所以对方会觉得我其实是可以拿捏你巨蟹的。那如果说你给我作妖，或者说是我觉得你想要离开啊之类的，我就会顺水推舟，我也不会说是去惯着你。但是对方很多时候跟我们的巨蟹的沟通可能也会显得比较的强势，在巨蟹看来会觉得对方比较的自我一点啊，甚至于说是自我为中心，比较的自私啊，比较的强势啊，好像什么东西都要去听对方的啊。我们巨蟹在这段关系当中就很难说是有这种话语权，好像就是被对方所带节奏，所以巨蟹心里会觉得挺委屈的。这段感情你要说谁占优势的，其实是对方会更加的占优势一点。而且一旦说是我们的巨蟹踩到对方的有一些点啊，对方还是比较容易翻脸无情啊，或者说是一下子就表现的很决绝啊，很冷漠。那就阻碍上的话，这个关系容易受到其他人的一个反对，可能是身边什么朋友、家人，或者说是其他的这种竞争者啊，总是容易说是节外生枝，这种惹是生非的感觉啊，所以特别容易受到这种环境和其他人的这种干扰在里面。那我们巨蟹之后的话会觉得内忧外患啊，巨蟹也知道这份感情是受到其他环境或者说是其他人的一个反对的，那你跟我之间也没有办法说是站在同一阵线，我们两个哪怕内部都没有办法好好相处，所以就会觉得内忧外患，压力重重。但你说我们的巨蟹还想在一起吗？其实还是想在一起的。其实我们的巨蟹非常想回到过去啊，就是两个人非常和睦啊，和平共处的那个时候或者那个阶段，但是就是不可避免的这份感情，它没有办法说是去太平很久，时不时就会有这种其他的人或者说是什么小事情啊，都特别容易爆发成两个人的这种冲突点啊，这种锱铢必较对于对方之后，其实你说对方看上去好像冷漠啊，好像是比较相比巨蟹好像比较的无情啊，比较的理性，克制感比较强，但是对方很多的这种情绪化，他的感性其实全部都是被对方所压制的啊，放在心里的，他没有表现出来，但是不代表这个对方没有。其实跟巨蟹的这个相处也会让对方觉得很消耗，很头疼。其实到后面我们的对方其实也分不清楚我到底对你巨蟹到底是爱不爱的，因为我们这个对方对巨蟹其实是蛮挑剔的，时不时可能会觉得巨蟹不值得，但是你说不值得，这个感情已经是发生了啊，对方一边否认，但是一边其实已经是入局的状态，所以对方你说其实也放不下。你要真的感情上面投入来讲的话，谁都不比谁少，这个对方绝对是不比我们的巨蟹来的要少的。那我们走向上这个关系特别容易说是去分分合合，可能在一起都没有办法太平很久，又会面临这种类似于什么谈判、疏离、冷战啊，说狠话啊，这种关系，所以他没有办法很稳定，就是一个分分合合。那你说那好像要断联了，或者说是真的断联几天之后，两个人他还是会去恢复联系，但是恢复联系之后又好不了多久，所以这个关系它的确是处的就怎么爱又虐吧就是这种掰扯感其实是非常强的。不管我们的巨蟹你说他退一步是可以有其他选择的，那对方他其实退一步也可以有其他选择，但是你说两个人真的都会去选择其他的人吗？可能也不太会，他容易说是有这种
搅和的这种感觉。但真的因为说是其他人导致这份感情的一个分开，永远都是两个人内部的，这个是最最核心的问题，它不会因为其他人而分手的。